各位基隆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欢迎收看《民意交响曲》。在这里可以听到不同的意见、想法，可以畅所欲言，和我们一起监督市政，让基隆更骄傲、更进步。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民意交响曲，我是蔡小君。在今天的节目中呢，为您邀请到一位很重量级的我们的市议员，我们的张之豪张议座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要带大家来关注最近的民生问题、市政问题，一起来带大家来营造更美好的基隆。我们欢迎市议员张之豪。嗨，小君姐好，大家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之豪好，我们要先带大家来关心哦，就是之豪是我们的安乐区市议员嘛，其实在安乐区的部分民生议题多有琢磨。我们要先带大家来看的是交通问题，五岭街口常常被民众诟病，我想请教之豪议座，就是针对民众提出来的一些问题，你都有什么样的看法，然后最近有没有什么要让大家看见的改善地方？其实我们五岭街现在，尤其是现在五岭街，然后我们现在还多了一个五轮街嘛，那其实也不能算多了，就是五轮国小前面这一条啦齁。那五岭街原本就有非常大量的人口跟大型社区在这边，那现在五轮街那边，就是五轮国小前面这里哦，它也有很多的大型建案正在新建中。那我们也知道说，所以接下来我们整个大五轮的生活圈人数会不断的增长，车辆人数都是，所以说我们在现阶段更要算是未雨绸缪，我们就要一定要赶紧先把这些目前既有的问题要处理以外，有一个未来我们预期会发生的接下来一些可能的瓶颈的问题，我们也一定要就是要赶紧趁机，在他们那些建筑还没盖好以前，我们要赶紧先把这些基础的建设要把它做好。所以说那五岭街大概最常大家最常诟病的一个问题，就是它的街道比较窄。那所以说，那如果说如果有车子啊进出啊转弯啊会车啊，就会很容易会不是一些小擦撞，就是一些比较更悲剧一点的，就是可能啊就是人会撞到或怎么样，或者是说因为有视线死角，对不对？对对对对，所以说那我们尽可能的在五岭街这边想办法的帮大家去做这一些尽量去微调这一些交通的瓶颈。那在最近做的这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在五岭街口这个转弯处，那个就算是八方云集这个水饺店那边那个转弯要转到黄昏市场那边，那所以这个转角这个十字路口就常常会有事故。那当然这些事故多半不是很严重的事故，但是也是造成地方的困扰啦那所以说我们就在这边会勘了，那也希望说我们会勘结果，就是说我们要在这边多做几个这个照视镜就是这个让在转弯以前大家就可以先预先看到这个来向的或是左边右边的这个车子或者行人比较不会出现一些这种会车困难的问题。因为我们五岭街商圈确实就是我觉得就是越来越蓬勃发展，就是人口越来越多嘛，所以说这边一些新创业的一些餐厅啊或者是一些小店家其实都很常有，或者是有一些是为马林 K 啊这里刮这里的顺来也会在我们五岭街这边卖。那所以说这里就是一个算是越来越有生气越来越有趣的一个商圈。那我们当然希望促进地方的发展，我们这边当然多消费多一些经济活动对大家都是好事。那但是人要多就一定要确保这个空间的畅通，交通的畅通。那从这里从五岭街然后我们再投射到附近包括新伦里包括这个五轮街，我们都会看到说未来这里这些地方都会是会有更多的这些状况。那像是五轮街的话，我们现在正在跟里长想办法在规划一个新的公园的设置，
在五伦街这边是，它原本这边有一个算是志宏的设施，那它也是一个很大块的这个平地草地，那所以我们希望说，我就这次有争取到预算哈，让区公所去做这个公园的设置的一个规划经费。那为什么是规划经费？因为这个五伦街的这一块空地，这块草地呢，它大概有三面现在都有建案正在改，啊，那这一块草地本身是公家地，所以我们可以去做规划。那其他都是私人的山坡地嘛，所以说他们就在盖一些这些他们的新的建案。老实说，我们现在也不知道他们会是什么，是套亭处啦，还是会是集合式的大型的住宅，我们现在还不确定，还不知道。不过不论如何，接下来人口会很多。那优势就是说，因为这些建商还在改，所以呢，我们就有计划的希望，接下来我跟里长都有这个计划，就我们想要接下来要跟这些建商去谈，让他们对于我们这些邻里做出回馈。哦，那他们这邻里做回馈做什么？很简单，你们就把你们这些回馈的这些金额，把它放置在我们这些公园的建设上。所以说我们争取经费，我们跟公家经费是在做什么？来做规划，就是让区公所去做出设计规划出来，说我们希望这里能够做怎么样子的游乐设施，老人家的休憩设施，好，然后这里要怎么样规划，怎么样设计，做的尽量，设计本身也是需要经费的，所以我们就这个经费就拿来做设计，然后设计完了，实际上去建造，实际上去真正去施作，让这些附近这几个建案的建商来用他们的回馈我们地方的这些模式，来让他们帮忙，一起帮忙。那这样子的话，就变成是大家都有出了一点力，然后一起把这整个地方至少一个难得的公共区域把它做好。那我们五伦街未来就有一个很应该要会有一个很棒的这个新的小公园。那这个新的小公园之外，我们当然也希望说，接下来我们还是要在五伦街这一带，我们希望能够建造出一个属于这里的里民活动中心，因为其实现在五伦里仍然没有一个自己属于自己的里民活动中心。那我们安乐区其实相当多的里都没有里民活动中心，像是我们这个欧卡港这一带，刚来这里其实好几个里是联合一起用这个安乐国小旁边的这个活动，那是联合的活动中心。那但是有一些里像是英安里，就也还是一样没有这个属于自己的活动中心。我们这个长庚这边，对，其实现在是没有的。所以好，也有很多地方人口是相当的多，但是仍然这些公共的设施仍然是还算缺乏。所以我们接下来还有很多的要努力的方向，还有很多努力的工作要做。那像是去争取把找出好的地点，找出经费，让我们的这些里民都能够有完善的公共区域来使用，这个就很重要。那五岭街就是在五岭街，或者是说大五伦区域，我们就尽可能的让我们大五伦区域的整个生活机能能够完善。现在大五伦的话，以里民中心来说，外寮里有一个嘛，然后就是在棒球场旁边，那新伦里刚刚新建好一个非常棒的一个里民活动中心，那现在就是剩下五伦里确实是还缺乏，好像新寮里也有一个那内寮也有，但是就是五伦里反而是缺乏的。那我们知道五伦现在人口暴增，这个需求一定会更多，所以说我们现阶段先把公园做好，那下个阶段我们就一起来努力的来把这个里民活动中心来争取过来。那我们希望说接下来我们大家还是一样用这种团结合作的模式，大家一起来让我们的地方弄得更好。不要说这个不要，我觉得只要我们就从事公共工作，就是只要不要太多私心的话，其实很多的事情我们都可以迎刃而解啦。就是检视地方的需求，然后基础建设一起来打造美好的家园。那有很多民众也会跟你反映一些交通上的视线死角，像是在长庚医院前面的号志灯，对不对？对啊，是我们在那我自己是住在长庚医院这一带，所以说那这边也是一样，天天看，就是我们长庚医院这一带是这样，我们这边的人口已经不只是住在这边的人了，长庚医院这边的人就是有好几波，有一大族群是
会来需要来长庚医院看诊回诊的这些缓假、哦、那这是很多了，这个就来自各路了、哦、就不论是金山万里一带过来的，甚至瑞芳、哦、汐止也会来，讲、哦、汐止比较少了，不过瑞芳就很 会很多，那我们基隆的各区其实都会跑来长庚医院，那更不要说还有很多的人是要来这个地方等车、哦、因为我们长庚医院这边是可以有这个客运的车辆可以直接直达到南港嘛、哦、所以南港内湖很多的车子其实很多人会他会直接骑从市区或者是从别的地方骑摩托车到长庚附近，然后再停车，然后再来这边等车，所以我们这边的交通的流量在尤其是尖峰时间是相当的密集，那所以说那这边的耗资其实也是一直都是个问题，那问题其实不是耗资本身不对，而是说有两个问题，一个就是有一些耗资它的设计可能就是、老人家高度可能刚好就看不到、哦、不论是他直向的看或者是他看这个对向的车或者是横向的其他人的耗资，因为你在看的时候人的习惯不是只是看自己的那个小绿人有没有在动，其实你有时候也是看另外对横向的小绿人或者是红色的灯是不是出来了，那你这个时候就要做一些因应嘛、哦、所以这些耗资最近也是一样，我们也是办了几场会刊，也是为了说一些使用人、哦、用路人他的视角如果有死角的话，那我们就想办法来去调整他、哦、或者是一些描述他可能给予老人家时间还是不足的话，我们再想办法再去做一些微调，因为一旦一个微调就其他都得微调，因为这是一个大路口、哦、好多的方向的车子，有人要这个红灯右转的、有我们现在那个路口有安乐路这边到迈进路是可以红灯右转嘛、哦、那但是这边一样还是有人行人穿越道，所以像这样子的这些耗资都要怎么样去设计确保大家不会有太多的这些安全上的疑虑，这是重要的，那这是第一组问题。第二组问题是什么，就是我们当这个医院前面的交通非常的密集流量非常大的时候，然后使用者仍然很多会有不遵守交通的耗资的问题，那这耗资的设计当然是希望能够让大家安全，但如果没有遵守耗资的这个规则的话，那这个安全就实在是很难确保，那我们确实这个事情但长久以来都是个问题，那我自己也经手了好几个这一种陈情案，甚至是我要自己亲自都要去参加他们的这个、告别式、哦、就是一些让人比较哀伤 的状况，但是其实这些很多只要是如果遵守他的耗资交通规则，很多就是可以避免的，不论是开车骑车或是走路都是这样，那这里的设计我觉得目前为止如果大家都照着规则来的话应该算是还算安全，但是我知道说在这边就是很容易就会有操作、不是，是很容易就会有闯红灯的状况、就是不走在，其实不是闯红灯啦，应该是说是绿灯但他没有走在行人专属的道使用那个专用道上面，所以他可能是直接横切啦、或者什么，就是我们现在没有设计横切的行人穿越道，但是他就直接用横切的或者直接就啊赶紧看到那个有公车来赶紧就直接切过马路然后去赶着去搭车那这个是看到自己的车子来当然不想要再多等，这个都是人心，这个我们可以理解可以体谅，可问题就在于因为它不是在这个高这个人行的穿越道上面，所以这个时候就是人与车在争道，这个时候可能也是车子左转的时候也是车子直行的时候，那两个强碰的话我们的人肉毕竟还是不比我们这些钢铁的汽车啊机车，所以说还是要提醒大家就是在这一种重大的这一些车流特别多的地方，那真的更要注意自己的安全安危，那其实遵守交通号志的话绝对是相对来说是安全很多，你看有的人我们就是像是我记得去年还是前年吧，我们就看到一些其他县市有一些状况，他就算在遵守交通规则走在人行道上好好的他仍然出了不幸的意外，就是
连遵守规则都会出意外，那不遵守规则，那出意外的几率就肯定就更高嘛。所以说我们当然是还是要提醒大家，真的这个事情要再三注意。那尤其是自己家里有长者，自己家里有这个年纪比较大的老人家的人，这个、家庭，那更要提醒，多番的提醒老人家。哦，就是很多的时候就是这样，因为老人家他可能听下较重，哦，耳朵比较耳朵听得比较不好，或者是视觉，或者是他的动作比较慢。那所以在这一种人这个车流拥塞的地方，他的反应就更不如壮年的人口，所以那他就更要在最安全的这个道路上面走，对自己的保障是最好最多的。就是希望说我们自己，我们能够努力的地方我们尽量努力，但是我们大家如果都一起遵守这些号志啊，这些相关的规则的话，那我们这些努力其实也才会有意义啦。然后我们才希望说真的让大家，给予大家一个安全的这个回家的路，这件事情是我们大家一起共同来努力的。是，就是安全为先嘛。那当然这就是为民谋福的一项，那当然很要倾听地方的声音啊。很多民众呢是不是向你反映说殡仪馆的环境不佳，就是你去参加一些告别式的时候其实也可以体验到这些，对不对？对，是因为我们做民意代表，我们大概是全基隆市使用或者去殡仪馆进出这个基隆的殡仪馆大概最多最多的人，除了殡葬业者以外，礼仪公司以外，大概最多会去出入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这些民意代表。所以说我们当然，可是礼仪公司他们是使用者嘛，好，那我们是站在一个可以监督市府，也可以改造，也可以让这些地方能够提升的，我们具备有这样子的权利。所以我们多只要每多去一次啊，发现到这边有问题，那边有问题，我们就忍不住，自然就再赶紧跟我们的主管单位去建议。那我们基隆的殡仪馆不只是过去这一两年来算是说升级改善了很多地方，那而且因为双北有不少的这些案例也开始陆陆续续都往我们这边送，那一个重要因素是因为台北市的一殡它整修，然后现在已经拆掉了。现在我记得是现在我上礼拜去的时候，我看他们已经都封起来了，就他们大概已经也半年以上都不营业了啦。所以他们台北市的案例通通都跑到二殡去，台北的二殡，那二殡当然也不可能全部都吸收，所以说他们就外溢到其他地方。那新北的板桥本来就是已经是非常的饱满的饱和的情况，自然那最后他们就会往基隆这边来，往基隆这边送，尤其是比较东比较靠近东台北的，不论是内湖或是南港，那汐止就更不用讲了，那这些就是几乎都是往基隆这边送。所以我们也看到我们基隆的这个殡葬管理所的案量在过去这一年来就是很稳定的在提升，那所以你使用的人更多，自然就是我们会发现到的这些问题也就更多。我们就希望说这个我们希望我们的殡葬的设施我们也是可以比照双北的水准来去做我们自己的一些修缮，当然不可能完全做到，但是我们尽可能的让在就算我们不可能是全部都是这个3A 等级的，但至少2A 也得做到吧，所以说我们就希望要忍，对不对？对对，所以说我们就用这样的模式来去建言。那我们现在是要可以看，像是我每次在市议会里面，我们在咨询的时候，我大概就会列出非常非常多的点，每一个我都请这个民政处长直接来去我们直接来去一个一个来检视。像是冷气风扇，其实我们现在是夏天，我们现在我们的基隆市的殡葬管理所现在其实就已经有一些冷气又坏了，有一些风扇又坏了。那你不是只是在这个家祭公祭的这些主要的厅其实很多是家祭室很多是这些
如果大家都有经历过这些事情，就知道做损其实不是一天两天的事情，它就是有一段时间，好，至少一两礼拜、两三个礼拜以上。那你今天晚上去了，然后下一个礼拜下或几隔几天你又得去一次，而且一去就是在那边待个三五个小时。所以如果没有冷气，现在这个天气，哦，平均就是30度以上的这种气温，你在那边上冻会掉，点么点么遐咧坐坐咧遐念经念念一点钟，念坐半点钟都冻会掉，我坐要坐三点钟。所以说，所以如果在没有冷气的情况下怎么办？我们就是赶紧请跟所长去陈情，哦，拜托说在新的冷气还没有修缮，还没有装置以前，那我们现在赶紧可以先送一些，比方说工业用电扇，好，先给解决这个燃眉之急，好，因为生老病死是必然会发生的事情，生老病死就是一个我们人的这个日常人生必经的事情。那这些东西基本上我们没有人可以去按证什么时间这个事情发生。我们不可能每个人都俩尊尊公啊，都，就是那个寒天的时阵再来去殡仪馆啊，热天的时阵没有，当然没有。我们就是充满了这些不可预知的时间，所以像是这个冷气电扇，这个就是一个很重大的事情。那我们还有很多，比方说我们的祭祀的环境，比方说像天花板啊、墙面的油漆啊。这个清洁啊，这些东西其实在我们基隆这些都是很容易就会发生的事情，因为潮湿嘛，我们一潮湿你就会出现一些这个水沟，就是 这些状况多多少少就会出来。那我们后来我们也有一些家属跟我们反映啊，就是说晚上做损都在晚上，做损都是晚上的时间，那做其他做几期啥期都是这样子。所以你在做损的时候，你如果晚上念完经了，如果晚上照明没有的话，其实在那边是蛮暗的，很恐怖，在我们这个殡葬关系所很暗。先不要说恐怖不恐怖，光是以人身安全来说，自然就是要 能够照明会比较好。那更不要说因为这个场合本身它具备的这个特性，自然是太阴暗的话，自然也是会增添一些这个大家这些心理的障碍。所以说那我们当然我们尽可能的让大家有在一个健康这个平常心的方式，然后让这个环境能够明亮清洁，哦，让大家有一个在这个地方是一个尊严，让大家能够感到好，没有办法说悲伤变成快乐，哦，但是至少你可以说我们是一个尊尊严严，然后正正式式干净明亮的状况。然后所以说我们在这边就有这个我们就要求，希望这个所这边做夜间的照明，然后几个比较暗的角落我们全部都要求再增设这些照明的设备。然后还有啊，我们还有一些比方说其实厕所里面没有卫生纸，我们的这个殡葬所里面竟然这是厕所里面其实没有卫生纸，所以我们也要求说这个尤其是女厕，我们希望说能够增设这些卫生纸的设置，或者是说像是大家必然需要用的像金楼，金楼这个也是一样，它旁边这高低差，在这个时候人总是没有办法是100%的自己，你知道吗？就是在悲伤的时候，在这个六神无主的时候，如果他还有这些奇奇怪怪的高低差，为了要去修几个抓金，然后跌倒，这个状况其实蛮常出现的。所以我们希望能够从使用者的角度去一一的把这些缺漏，一一把它补起来，像是这个金炉的这个高低差也是一样，我们就想办法把它补起来。那同时呢，我们其实也盘点了一些我们这个殡葬所周边，因为殡葬所我们现在所知的已知的殡葬所是现在新使用的殡葬所，那其他附近有一些其实它仍然属于殡葬所的用地，但是它是以前的使用的地方，现在都有点像是废置放弃在放着在那边没有使用。那我们觉得其实这些空间也可以拿来使用的，可以活化，我们可以拿来放置一些回收物啊，因为这里就是它也是一样相当多的，不论是花篮啊、花架啦，然后这些各式各样的回收物垃圾其实也是使用它的量其实相当大。
所以我们就希望说我们在旁边找周边找一些可以放的回收物的地方，可以堆放这些地方，不需要说这些垃圾就这样子直接摊在路边，好、哦、让人家来的时候这个尊严的心情，这个哀伤的心情又被这些路边的垃圾影响。好、哦、那我们当然希望说像这样子的东西能够收，能够摆放在一些也是属于市府管理到的空间，当然是最好。所以说我们就也盘点这些地点，然后建议市府说把这些地方做好。那还有像是那这个我也是算是用我自己的建议的这个经费、哦、就去帮他们做了一个这个小小的步道跟楼梯。那这个其实是我们、哦、在殡葬所这边使用的车，原本它原本是一个车道，那它是没有这个楼梯的，所以我们人要跟与车争道，然后再加上那个车道本身那个弯角也很大，所以变成是如果说有人要送人出去或者是要进来参加这个公祭仪式都得绕这个车道走，那人车争道也就算了，下雨天的时候又会滑、哦、所以说我们就是希望说确保这个能够走到至少以行人的优先的角度来出发的话，能够一路从山卡行到你的公祭的地点、哦、行到这个家祭的地点是一路通畅，而且是地板也是安全，那我们就争取了这个经费去做。那同时另一方面、啊、因为我们毕竟我们这个殡葬所是在我们这个航殿嘛，这个航殿其实也已经使用了很久很久很几十年了，所以它的那个路其实是蛮窄的，所以很容易如果说这个仪式办比较多的日子就会很容易就塞车了。那塞车的状况是这样，就是大家为了要开进去我们的停车场，然后就你可能就要开到了我们的航殿的入口处，你才会看到这个上面告示写说现在里面停车位还剩零个或者还剩五个还剩几个。那其实往往当你看到那个数字的时候，你已经卡在，你已经塞在车阵里面，已经动弹不得了。那老实讲，如果你哪够刮洗干，那这个时候就会很伤脑筋的啦、哦、所以我也是建议说我们可以在殡葬所南荣路的这个到航殿之前的前两三个入口、哦、我们就先设置电子告示牌、哦、就是你还没到以前你就远远就先看到说、啊、等一下我大概在两分钟之后我要到航殿的话，现在还有多少个车位在那边啊，如果看到已经没有车位了，赶紧现在路边就先停好再走过去、哦、就比较不会说到那边才这个动弹不得，进退两难。所以我们就是做出这样子的建言，其实这些就是怎么样，就是我们尽可能的用以使用者的角度，以这个家属的角度，以在这边希望能够让大家都能够更顺畅更捷径的方式、哦、来去做这些建言。那我们也很高兴，其实民政处、哦、就是管理殡葬所的民政处也相当的愿意、哦、跟我们大家一起努力。所以我们在过去这几年来至少过去这一两年来，我刚才以上讲的包括空调啦，包括高低差啦，还有我们的这个楼梯啊，其实都陆续都有在做。那接下来还有这个像告示牌啦或者是一些其他东西，我们还也他们也正在努力中。那像是还有很多啦，比方说现在我们在殡葬所也看到特别多的饮水机啊、热水器啊，甚至连咖啡机啊、哦、我们其实都设置的相当的完善，就连在火葬场都有咖啡机了、哦、因为老实讲这些都是很现实的问题，如果你送一个你的亲属去火葬场，然后他在烧的过程其实要两三个小时以上，那这个时候他火葬场又过来刷电，那如果你现在是必须你没有要离开，你就是在现场，那你就是要在那边坐着等站着等，就是在那边等两个小时三个小时，等这个事情结束好，你在下一步就是 Q 滚嘛，那你下一个你要再做下一件事情你才有办法做，那在这中间你要怎么办，是所以在这边放一个咖啡机，你至少喝杯咖啡可以家属可能刚刚仪式做的也是做的蛮久的，一整个早上可能都在念经啊，都在跪啊，都在这做这些仪式，所以这个时候休息一下，哎，有一杯咖啡可以买来喝，哎，
对的，对大家来讲确实是一个心灵上跟这个整体的这个设施上都会比较人性化。那所以说这像这样子的安排，我们就尽可能的让他们把它做到，不敢说尽善尽美，但我们尽量的做得更人性化一些。那这些东西我觉得这我只要是去然后我看到，我也觉得我们市政府做得到，我就尽可能的去来去争取，来去跟市府一起配合，一起把这些事情做出来。那我觉得真的过去这一两年来，这个殡葬所的这个相关的这个设施的这个全面的提升，真的是我感到相当欣慰的事情。就我们真的一起成事啊，一起完成了很多很重要的工作。那希望说我们接下来还是可以用这样子的模式来一起让我们基隆市的很多其他的这些公家可以管得到的地方，我们能够透过我们这些大家一起共同的努力，朝野共同的努力，然后一起来把事情做得更好。是，就是要更好，让大家有更好的生活品质嘛。所以很多民众都会在探讨一件事，就是基隆到底要不要并合并到台北市或是新北市。那最近有那个民调出来显示是新北市比较好，不知道议座这里对这件事情有什么样的看法。其实基隆的基隆跟其他县市合并这个议题啊，我记得在从我有印象以来大概一直都有人提啦。那确实这也是一个值得谈论的议题。那我记得前几次应该是张通荣市长时代就有提过，好，那个时候就是不是他不是第一个提的，就是说我记得那个时候也有之前就很多讨论，对，然后后来林佑昌市长在他卸任以前他也在讨论了一次，那后来谢市长上任之后他也是对这个事情也是很关心，所以最近还编了个预算说要跟这个要宣传这个双北合并的加强推广好事还好处这样子。那认真讲，当然我们就老实说基隆的合并与否大概就是主要大概就是分成三派嘛，哦，一派就是基隆要合并到新北市，一派就是基隆要合并到台北市，一派就是基隆不要合并，基隆要合并别人啊，那合并别人就是让就是一些基隆周边的一些乡镇啊，包括就是大家最比较常讲到就是以前的台北州基隆郡，就是在这个日本时代的时候的基隆郡的管辖范围，也就是七星区加基隆，七星区就是汐止、万里、瑞芳、双溪、共寮、平溪、这几个我没有 miss 掉谁，应该没有吧，水风应该都有了吧，不要让人家不开心，高东不尊重，他还是比较小的。Anyway， 总之就是这个七星加七龙啊，就是加在一起。那当然，汐止的发展，我是觉得当然可能有一点，你基隆要去合并人家可能真的是不见得会这个很乐观其成哦。那但是说真的，瑞芳啦、或者是万里啊这些地方，他们现在就已经是新北市了，就人家已经是在那个资优班了，那怎么会我们是普通班的，然后我们想要努力的让变成一个资优生，所以那我们要跟这些已经在资优班的同学说，哎，你们跟我一起读一个资优班好不好？那他们可能也是要说服他们跟我们加入，我们也不容易啦。所以但是现在这个时代，如果基隆真的要自己，我们要自己自成一格，我们自成一世的话，我们不可能用强行这个把它并过来的方式嘛，一定是这些乡镇也愿意，哦，前乡镇啊，他们现在都是区啦，哦，不论是双溪、共寮，或者是这个平溪，哦，还有瑞芳，还有这个，就是这些地方都必须要自己想要跟我们一起，但是我从来都不知道他们愿意跟我们基隆合并的意愿有多高。那其实到目前为止，不论是林佑昌市长当时讲的北海市，其实就是这样讲这个。那谢国梁市长在讲的这个基隆的合并的这个议题，其实也还没有讲到底应该是如何。但我真的很好奇，如果这些区域，就是我刚讲的这七星区的，如果我们去做民调，问七星区的人说想不想跟基隆一起，
我不知道他们会怎么说啦，我真的还蛮好奇的。但是不论如何，我觉得如果就是撇开这个不说，那基隆如果是不论是加入新北市或者加入台北市，我觉得这个又回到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也许我们基隆市民对这些事情，也许我们也是大家也很乐意加入台北市。然后我记得谢市长他们公布的民调也是这样子说嘛，就是说这个基隆市的民意普遍是支持加入台北市，然后跟台北合并啊，不要说加入台北市，跟台北合并，然后第二名是跟新北合并，好像是这样子。那这个我也是好奇说，那他们有没有做对台北市做一个民调，问说你要不要跟基隆合并，那跟新北市说你要不要跟基隆合并。那如果做了这样子的民调的话，不知道这个民调结果会是什么，因为谢市长他们甚至还说好像也要，就是不只是做民调，他们还说要办公投，好像我记得还要说要办公投。那公投是对基隆做吗？如果是对基隆做的话，那做出来的结果就是我们就要拿这个公投的结果去跟台北市说，你看我们台北市你好，我们基隆市民大家都说要加入你们哦，我们要合并哦，那你要不要跟我合并？那如果台北市这个时候也说好了，那你们都办公投，我们台北也办一个公投，看看要不要跟基隆合并？我不知道这个结果会是怎么样啊。老实讲，我不敢笑行事情会是如我们所愿啊。我们只能说，这个有大家有好的理想、好的梦想，大家一起来去促成。但是我自己觉得，就我们基隆市的角度来说，我们可能现在最实际的事情，仍然是想办法让我们基隆市怎么样做到好、做到优、做到让人家开始称羡，开始让人家觉得，我觉得好像跟基隆合并蛮好的。我觉得我们要做到这样子，也许我们这个事情最后就水到渠成了。那所以，我觉得当然另一方面是说，好了，就是如果是加入人家是一个选项，那自己升格是一个选项，但其实真正的关键，基隆要升格真正的关键是法律的限制，现在仍然是卡住的。那我们的这个所谓的地方自治法里面就有说，如果人口要超过，我记得是200万以上，它有一个人口的基数的门槛，你没有达到那个人口的门槛的话，那就你就不能够成为直辖市。那现在已经达到这个人口基数的县市有彰化县，就是还不是，但是它已经达到这个人口的门槛，就彰化县。然后如果新竹市跟新竹县合加在一起的话，好像还没有，好像也差一点点了，还没有达到了。但是彰化县是确定已经超过了，可是彰化县就算彰化县在已经符合了地方自治法可以升格的状况，彰化县的升格仍然现在也是卡住的，就是它也是不是说它达到了这个条件它就可以。那我们基隆是连达到这个条件都还没有，我们这个人口的基数还没有到。所以这就是我说，就是谢国梁市长他说这个要合并啊，然后什么，我就觉得这是有梦最美，就是讲这个东西当然是很好，但是法律的规定在那边，而且其他人就已经符合法律规定了，都不一定到现在都还迟迟的没有判到他可以升格的这个机会，那我们基隆何德何能？哇，当然不是说我们就没机会啦，我只是说其实这也因为这样，我其实几次在议会里面的咨询我都有跟市长讲这件事情，我说我们要升格，我也同意我们要升格，升格的好处很多，经费变多了，我们的市民一般的基础建设可以运用的资源也变多了，这对我们来说绝对是优势好事。但是真正的关键在修法，所以我们应该要修法，不是只是拿来在市政上面拿来做一个市政相关的这些宣传啊，或是编经费然后来跟市民这样子这个我在议会里面的这个比喻是说，就像是对一群正在去那个妈祖进香的人来说宣扬妈祖神威一样，他们已经在进香了，
他们已经是信徒了，你不用再去对他们再多讲说妈祖很棒，妈祖很神威，不用，他们就是相信妈祖神威，所以才在进香。一样的道理，就是对基隆市民来说，我们尤其是通勤族，这个上班族，这么大量的人，每天都在双北这边上班，大家都知道双北的基础建设跟基隆基础建设是一个很大的落差。如果有一天我们基隆市的相关的经费跟资源可以对照双北，谁会说不好？啊，那这尤其是一般的上班族是可能是最不需要去担忧。基隆市以后就变得没有基隆市啊，然后市议会什么人数就是席次变少什么，他们可能最不 care 这种事情，他们就要想要知道的就是我的生活要怎么样可以变得更好，我要怎么样早上上班的时候不要再塞车，我要怎么样可以让我的小孩子去学校上课的时候学校的资源对比双北，我的老人家家里老人家要拿到这些老人家的福利啊这些补贴津贴的时候也是一样补贴比照双北，不会这个在人家面前好像是我们都是这个少人家一份。那所以说基于这样子，所以要升格是很是就是一个很硬的东西，就是几样的财政划分法还有这个地方自治法，其实这些法律法案它如果能够在我们立法院里面好好的讨论，认真讲现在我们在立法院里面审查很多的法案，然后很多这些争议的东西，我觉得对于我们这些来自非六都非直辖市的立法委员来说，所有的立法委员来自非直辖市立法委员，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应该共同的目标就是要去把这些财政划分法地方自治法这一些关系到我们地方的最根源的财政跟地方的行政的这些关键的法律，这些才是拿来争吵，这些才是拿来要去好好的讨论好好的去投票通过的东西，就去修改的东西，这些修改了我们地方我们很多的问题才会解套。那所以说像是这个合并升格的事情就是这样子。那像是我自己觉得因为 也会有人说基隆如果真的不论是升格也好合并也好，基隆以后变成新北市基隆区或是台北市基隆区，假使是这样，那对我们基隆的最直接的好处跟坏处又会是什么？那好处其实刚刚前面就有讲了嘛，一些福利一些基础的建设一些经费跟资源它都会比照双北的话其实相对来说都会好很多，只是我们也要小心说如果基隆变成了只是一个区的话，那你在像在新北市它也有分有些区它也是比较偏乡一点，比方说像三芝、哦、跟板桥他们三重他们都是新北市的区，但是你想到三芝跟三重应该会有一个很大的差异吧、哦、应该不是所有的你那个这个所有三重最繁荣的最发展的东西在三芝都同样会有，不应该不是如此啊。但所以说你如果加入一个更大的一个直辖市的话，你就要小心说我们会不会被边缘化、哦、这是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那另外的话还有一个是就是其实现在如果我们合并，那我们现在所知道的基隆的所有的行政的机构可能都要改变、哦、那些行政机构包含了基隆市政府包含了基隆市议会、哦、这些都会改变，也就是说可能以后基隆七个区31个议员这件事情就会变成历史，那我们可能以后会变成每一个区一个议员或者甚至更少、哦、这一整个基隆区可能5个议员也许啦，你就想嘛，就是像你看看汐止这么大人口这么多看还有几个议员、哦、那这个板桥也是一样，或者是板桥的议员有几个人口这么大量，你因为情况下其实他的议员在板桥区全部选出来的议员可能还没有我们基隆市多，那所以说你未来新北市基隆区议员或是台北市的基隆选区议员可能人数就会相对来说减少很多。那当然从我的立场来说啦，我觉得如果要就是 我最直接面临的问题就是如果未来合并的话我是不是就我们这个议员是不是就没得做了，有可能啊，
非常有可能的，其实几率相当高吧，因为未来到时候可以要选一个基隆的议员，他可能的难度就增加很多嘛，就跟我们现在就已经不太一样了。我不是我只要跑安乐区就好了，我们可能要跑整个基隆市或者是半个基隆市，基隆可能分成两个区三个区都有可能。那在这种状况之下，我觉得至少我很愿意啦，我很愿意如果说我议员不做，换来我们基隆未来资源更丰富，然后我们基隆也可以成为一个直辖市，我们的老人小孩壮年所有的人大家都可以因此有一个提升的生活，那我当然是乐意啊，因为我做议员的用意就是为了要让大家的生活变得更好。如果今天是我们基隆市议会是这个让这个合并升格的是其中一个障碍，那我当然是自行会让到一边去，让这些让事情能够成。当然这个只是其中的一个范例啦，就是我们整个基隆市的相关的大家所可以想得到的，包括督发处，包括交通处，什么这个社会处啊等等，全部都用基隆市文化中心，你可以想得到的所有的基隆市相关的这些公共建设，它未来都会不一样。就连我们的节目民意交响曲以后可能都会有一个整个升级，我们这个灯啊也会变得更好啊，然后我们现在现场所有的工作人员啊所有的人加薪两倍，这都是有可能的哦。因为未来就是如果合并升格就是一个直辖市等级的一个状况了嘛，所以说我们这是看到这些合并的升格，我当然是我很乐观其成，但是如果它只是被拿来当作是一个炒作的一个政治议题，我觉得就太可惜了，因为这是一个严肃的关乎到我们整个民生的品质的一个重要的议题，那如果要做那我们就不要打假球，我们就真的来做，好好的来修法，好好的来把我们基隆市的体质把它调试好，调试到可以不论是加入别人或者是我们自己独立的升格，那这些都是有很多的现在有很多的这些障碍，我们要一一的来去把这些障碍消化化解掉哦，这样子我们才能够真的做到那一点那一步。那我觉得相对来说对市民宣传合并的好合并的赞反而是最末端的东西，因为其实我们市民朋友大家对这些这个事情多半都了然于胸了，最重要的事情反而是这些行政的障碍，这些现在法规的障碍我们怎么样去一一克服，那就希望我们接下来真的可以这么做，我们不能在纸上谈兵了，那纸上谈兵已经太久太久了，这像是好不容易终于基隆捷运已经核定了，那我们就接下来就是怎么样去好好的去让它一一的落实、哦、不要说又再回到原点、哦、就是以前这样子老是纸上谈兵一直讲了几十年都什么东西都没有发生，什么事情都没有做、哦、当然这以我自己来说我就觉得我对我的整个政治工作的定下的目标就是我希望在我的小朋友念到国高中的时候他真的可以搭捷运去台北去不论是参加什么校际的活动、哦、或者是这个参加任何的什么比赛他都可以搭捷运就可以做得到，那这次做得到吗？可以，只要我们接下来基隆捷运按部就班叫 K 刚来走，在我自己的小朋友需要用到的时候真的用得到，我们不要再让下一代的孩子再继续的跟我们报告说阿公不是说要盖捷运给我，爸爸不是说要盖捷运那也拿不来，那我们不希望在我们在这一代我们不要再看到这种事情，我们就是要这件事情真的要在我们的眼前要让它发生，那一样升格的事情也是一样，就我们能够做多少尽可能在我们有力气在我们有精神在我们大家有这个共识的时候，现在真的难得有一个朝野的共识，大家对这个事情都是乐观其成，没有人在挡，没有人在这个觉得说这个东西怎么 多么的糟糕多么的不好，政治的尖峰对立好像都是在一些其他的议题上，这些议题反而是有高度共识的，既然有高度共识大家就来赶紧想办法来把它促成，是评升格最主要就是要让资源更多嘛，大家的环境更好，那当然就是要关注到我们的民生问题哦。那前一阵子就很大家就是非常吵得很凶的就是我们的仁爱市场的冷气老旧，因为发现都没有生意是因为二楼飙升到37度冷气坏掉了，嗯，是的，
这个仁爱市场这件事情真的是让人很伤脑筋，因为呢，我们基隆，我记得大概就是不过两三周前，刚好有这个来自台北的这个新闻节目要来我们基隆录制新闻节目，然后就来问说那他想要吃个东西要我带路，那我就跟他讲说我们夏天嘛那么热，当然是带你去仁爱市场啊，因为比较凉，然后也这个我们基隆人其实都是去仁爱市场比较多，结果一到里面去，哇，怎么热成这样，让他也吓一跳，我也吓一跳，而且呢不只是这样，而且再加上我又是民意代表，所以哇，所有的这些店家什么摊商啊员工啊通通都冲上来跟我讲说啊，这边真的是太冻北条啊，真的是太热了，太闷了。那其实冷气不是没有开，也不是完全坏掉，但是他已经真的应付不了这个天气的炎热，而且因为他太老旧了，所以他真的就是不论是需要修缮或者是需要更新，总之仁爱市场现在就是在一个冷气不冷的状况，冷气不冷是一切问题的根源，只要冷气不冷，东西再好吃都夹不上来了，更不用说谢国梁市长上任之后推动了基隆要作为寿司的城市，这个寿司呢就是要凉的醋饭，又要生鱼，就要鱼货，新鲜的鱼货，这些新鲜的鱼货跟这些凉的醋饭如果在一个温度三十几度的密闭的市场空间里面，肯定是不太 OK， 这个绝对没有办法，要作为寿司的城市，冷气如果没有先做好的话，其他可能都没供、啊、所以说我们也是希望市政府赶紧把这个相关的预算编列出来，赶紧把基隆市的仁爱市场的这个冷气真的是要赶紧做，而且现在这个你要临时编都无所谓，你要赶紧的送来给我们再追加减都 OK， 只要赶紧让这个夏天不要再继续，对，要凉下来，真的是现在这样的状况真的是太不行了。那我看到说我们的立法委员也在争取经济部要有这个经费过来，也 OK， 可以，总之就是大家都如果有任何人在这个时候还挡路的话，那真的是万万不该。好、哦，就是现在就是大家就要尽全力的让仁爱市场有冷气可以吹，好、哦，吹出来是凉的，这件事情相当重要，因为仁爱市场里面真的是现在的这个生意也是相当冷清，天应该是周末假日人应该很多的日子也是这个寥寥无几。那我记得我那天去的时候是一个礼拜一，所以说所有的店家来跟我讲，就讲说张礼拜应该是人就直接公公给我的时阵。就无贵的人，小猫两三只，这真的是上来就下去了。好，那个就所以大家用最多的这个仁爱市场设施，就那个手扶梯，上来然后就直接我起来，起来啊，那呢我直接了。所以我们就这个是很重要，真的是要在这边呼吁我们的市政府，就是这个民生的问题，没有什么政治对立的问题，没有什么。这个什么尔虞我诈的问题，这个就是我们大家赶紧一起来把这个事情促成，赶紧这个冷气哪里不冷该换的赶紧换，因为我们基隆市其他的市场真的就算了，仁爱市场真的是重中之重、哦、它就是我们基隆市的全市大家都会来的地方、哦、它是一个这个汇集地、哦、所以说那而且再加上这个又是市长自己这个念之在兹，市长您带着 AIT 的这个主任来基隆吃苏席的地方在哪里？就是仁爱市场嘛，对不对？市长要宴客也是在仁爱市场，所以这本来就是我们一个重要的基隆市最重要的一个消费的空间。那这个消费空间如果连冷气都不冷的话，真的是我们其他什么都不用谈的。所以我们在这边要认真呼吁，也希望说、啊、赶紧相关的经费赶紧能够做就做出来，甚至说因为经费已经下来了，我觉得能够先垫、哦、就赶紧先垫，就真的不要拖，一天都不要拖，因为我们夏天一天一天在过去，那这些小店家不是什么巨大的财团，他没有什么一个月两个月的这些这个口袋的深度可以让他这样子撑，所以只要小生意一两个礼拜没有生意，就真的是已经是喘不过气来了。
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够，尤其是我们市政府的官员能够体谅我们一般的民众的经济的压力，这个才是真正的压力，那就是不要让大家再继续受到这样子的压力，这样子睡不着觉。是啊，剩最后两分钟，你有没有什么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最后我再跟大家跟我们的市民朋友讲，真的非常感谢我们市民朋友过去这些日子以来给我们基隆市的我们每一个议员给我们很多的鼓励，给我们很多的关怀，也给我们很多的鞭策。那我刚好现在又刚刚上任我们基隆市民进党党团的总召，那所以说我也是在这边也代表我们民进党党团跟我们基隆所有的市民致上最高的敬意以感谢。那也会跟大家报告说，我们的初衷就是希望让我们的基隆市能够变得更好。那我们当然是希望说在众多的这些纷扰跟讨论之余，如果我们最后带走的仍然是一个我们都希望能够把事情做得更好，能够诚实的心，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因为那个存心去让事情做不好，存心让事情破坏，这个对我们大家没有人 是想要这样，也对我们大家都没有什么好处。那我们想要做的事情就是希望大家都能够一起把事情做好，一起把事情做好，包括让我们公家部门把可以管得到的公家相关的设施设备建设都能够做到，比方说公车啦，比方说捷运啦，比方说我们道路的修缮啦，或是像我们刚刚讲的仁爱市场的冷气啦，或者是我们刚刚讲的殡葬所的相关的设施啦，这些东西其实都是我们市政府立即可以做，马上可以做。那这些有做，市民就会有感。那让市民有感，不只是市长有功劳，我们市民大家也都会看在眼里，所以这个事情对大家都是好事。那我们也希望能够促成这件事情，不管怎么样，不管接下来政治的局势怎么样发展，怎么样发生，我们都希望秉持了这样子的心，让我们的城市能够更好。就算未来我们的城市变成一个更大的城市，或者是合并到另外一个城市，那也没有关系，重点是每一个市民的生活都因此而提升，不论是小孩子，不论是壮年人，不论是老大人，我们大家都有更好的生活，大家都能够有更顺畅更舒适的生活环境，这个就是我们大家一起努力的目标。是，就是让基隆越来越好。今天非常谢谢之豪义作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也谢谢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让我们一起努力，一起让基隆更好。我们下次见，拜拜。谢谢小军，各位观众，拜拜。